上堂课我们有提到呢，就是先看一看他的样子哈，太虚大师。嗯，对，都不会太过先进哈，啊，都是这种眼镜啊，又流行哈，哦，嗯，那个年代。可能戴眼镜也是有钱人才戴得了的哈、哦，那个年代哈、哦。好的，同学，我们看一下我们经过的人物，一个是窥基，OK，同学，我们呢上次去丝绸之路哦，出现一个大慈恩师，慈恩师是窥基大师来，窥基大师呢是玄奘大师其中一个门徒，帮他腾入巨多东西，是他来的，好，OK，好。然后呢，另外呢，那个《称为是论》也是窥基大师写的。那他主要几个十个大论是哈，写《称为是论》。那我们将来有可能的话呢，也是可以考虑开这门课的。好，我们可以开的蛮冷门的课。我们礼拜已经开说一切有部的，好，他们的那个论述全部我们都有开哈。那这个看在哪里适合都可以开哈，可以纪念那些大德哈，因为你们这帮人哈都还没有时间去专修哈。那么就打横发展呢，好啊，就多看一些经论啊。包括我们还有就是不空啊，就唐代密教不空读过，然后接着下来偶益知悉读过，然后呢就是审案时贤读过，然后虚脑上我们读过了的。那现在进入太虚大师，同学我们也快结束了。太虚大师完了之后呢，近代高僧就会提到水果老和尚、广钦老和尚啊，这个也是传奇人物。如果我们有在台湾，哎，到台湾的话，可能要去到道场，他有留下舍利子。去老上往生的时候，天宫也是有瑞相出现的。我们要去参访这些，期许我们走的时候可以这样沾一下他的光好啊。然后过呢，我们有八号啊，哈，有几个现代人物，好啊，这个课表示就快要结束了的了，好。好，来，同学，我们看一下哈，那就是呢，关于这个太虚大师的哈。好，太虚大师呢，我们稍微就是复习一下哈。然后我们看一下哈，好，在上堂课里面有提到几样事情哈，跟太虚大师有关。第一呢，他是复兴佛教的伟大的导师啊，由他来做复兴的啊。然后接着下来呢，就是太虚大师呢，大概在出家于宁波的普陀寺。然后呢，有提到他是受康有为孙逸仙影响，所以他有革命的元素在里边呢。然后接着下来呢，就有提到哦，他整理僧伽制度论哦，他重视僧团，所以呢，他整理了好一些僧伽的制度哦，这样。然后过后呢，就是有提到呢，他又做世界佛学院图书馆，还有汉藏教理院呢，哦。净土院跟禅观院，当时我记得我们画了个图啊，对，把它拎起来，也范围也是蛮大的哈。跑去外太空看，哇，它的范围也是很大的哈。他们很有那个心量哈。不过他有三弟子哈，就是法尊，还有法房啊，是我们比较熟悉的了哈。不过呢，就是他是远居于上海一佛寺。不过呢，《太虚大师全书》有流通，还有呢，他记起半海潮音哈。把东西还记得吧哈？我们。有特别专门，就是读太虚大师的宗教经验，它是特色，就是通过阅读藏经，尤其是读般若经的部分，出现一些特别的悟境的啊，所以同学不要小看哦。那么呢，你可能呢哈，也会通过这些方式而产生悟境的。不过问题就是你一定要长期用功哎，同学不能够只在二地用功啊，在家里抽到时间要开始用功哈，这样的话才可以有那个持续的功用啊。啊，那我们这边呢，可能过后啊，哈，你要换一些方法了的，换一个方法，看可不可以呢，去突破哈，这样子哈，将来 upgrade 方法哈。好，过后呢，他有提到一海潮音哦，在复兴中国佛教运动负担使命哈。而中国佛教的现况，第一个提到就是圆音法师，有提到他呢有跟政府啊申请说，佛教的情况还有佛事的仪式了。然后过后呢，他有讲啊。现在呢，是以这一些哈、哦、贤首天台慈恩斗帅啊这一些哈、哦，以较为盛行。那我们马来西亚有我们马来西亚的国情嘛，啊、哦、这样子啊，他们呢当时哈、哦、
都是强调净土跟禅合一，我们这边应该是强调南传北传合一，或者是跟藏传，我们这边的情况国情可能不一样，我们参花头好像不流行。同学，参花头目前呢有带的法师是传闻法师，他带的是嵩山禅师的，那同学如果那边有办三天两夜或者一天一夜，鼓励同学你们去，尤其是你在二地里面的定啊，不管是放空还是安波内已经差不多有个进展，可以去试一试。因为有时候啊你可能需要突破啊，因为你久在这里它会停留在一个阶段的，不过当然你要确保你已经回到准了，一定要回到准，回到准了不会突破就要换方法的。Okay, 所以这一个呢师父会留意了，留意到适合都会鼓励你去。过后呢有提到呢，他有谈到百丈清规，然后呢有提到禅净混合佛教为主流，然后有提到当时的密教流行在知识分子，一般的庶民都是在水陆法会和拜清参呢，然后呢都是儒佛道三教圆融，然后都是求心胜利啊。同学，目前这一些呢在我们大马一模一样，还是这样子的概况来的。所以呢你们呢，那天我们刚去参加一个密教的法会，那他很明显很特色，就是他来到先给个开示啊，开示都是很普通哦，很六道轮回，因为他来的对象啊都是这些人，一般的人，然后过呢六道轮回之后呢就念我们里面没空，他会解释到了含义啊，过去这样子开始念。那他七天的话会把它念到，会抽几天来念复的，其他的呢可能都是念一支香两支香这样，然后这个呢会跟物款进行结合。所以呢他当时这个其实他募到的款不是给昙花院，是给这个陈忠法师的道场这个陈忠法师本身他外面有道场，他也是那边的建院来的所以呢目前我们大马都是这样的方式来进行募款和 法会。好，来接着看，我们再看还有一些更深一层的内容。好，来就有请文良读一点。阿弥陀佛也好，观音菩萨也好，弥勒佛也好，早已和印度佛教的性格有了显著的差异，完全不从印度佛教的观点来理解的例子实在很多。以正月一日弥勒菩萨圣诞，正月六日定光佛诞生，2月19日观世音菩萨圣诞，11月17日阿弥陀佛圣诞等为媒介，使寺院和民众结合起来。然此乃为仅是由中国人所理解和容受的中国佛教，僧侣之中的教理义学方面之有卓越成就，必须特别介绍的人尚没有。虽在一部分知识分子的居士中追求佛教的正确理解，同时也有人度着如法如律的戒律生活，唯因大势已去，不能有何作为了。然在台湾以及香港、马来西亚、新加坡等地的华侨社会中，尚在盛行着中国的佛教，特别是台湾以应日本的大正藏及万绪藏经，也偏应中华大藏经。好，感谢。来，同学。
这个是谈到太虚大师的年代了。同学留意一下看看，太虚大师呢应该离我们蛮近，查查看太虚大师是什么样的年代，靠近我们对不对？是啊，来我们看一看是什么年代。哦 ，OK， 哦，1932年哦，同学查查看，1932年是中华民国对不对？中华民国，那我们马来西亚的话呢，第一次世界大战是1945对不对？1945年，日本人占领我们马来西亚是什么年代 ？OK， 我们的祖OK， 我是华侨第三代，我们的祖先来了没有？1933年，已经来了对不对？全部来了对不对？啊，应该是1900年出来对不对？啊，所以意思就是说他们过来了，才30几年前，还蛮靠近的，还蛮靠近的。就说在这段期间呢。它发生的就是现在所谈的几个情况了，哦，意思就是说，这时候1930多年，我看一下先哈，1930多年，是当然我们全部没有出事哦。我师父今年是70岁，帮忙算一下看，我师父如果是算他70岁的话，现在2017年哈，减70是多少？那么就1940多年了，就是我施工的年代。啊，我师公从南洋过来，那我师公我是属于第三代啊，那应该你们也是属于第三代第四代啊，就是啊，当我们的第一代啊的长辈来自马来西亚的时候，同学发生这样的事情哦。首先第一哦，他这个这样的情况哦啊是已经是流行的，都是以水陆法会金灿为主哦。那伊莲娜他们刚刚去佛光山的 Florence， 就是参加水陆大法会。所以目前还是北宣佛教啊，以这种水陆大法会作为特征的。过后呢，啊，这些阿弥陀佛啊、观音菩萨、弥勒佛大能，这些全部呢，完全呢都是我们中国佛教的特色来的。好，啊，同学你看啊，那这些弥勒菩萨圣诞的这些哈，通常在北宣佛教啊，这些诞呢主要的用途就是这个寺院跟民众结合起来。所以呢，往往很多时候呢。我去过那万佛城呢，北宣佛教哈，常常一到这个诞的时候，它就结合。不过问题就是这些诞呢，在 KL 啊，全部人都在做工，所以呢，来结合的都是老菩萨。嗯，所以它出现老菩萨罢了的。那我们年轻人要如何结合呢？通常年轻人所有的节日都散开做工的时候的，所以呢，都是中秋节啊，还是什么节啊，我们要提早结合，一定是散开做工，提前庆祝的啊。但所以啊，观音堂也是这样情况。观音堂啊，如果是观音堂，大概有3个1年，凡是做正日哈，拜一到拜五很少人来吃饭的，一到拜六或者礼拜就很多人来。但是那个人来真的是来吃饭，吃完之后也没有结合到，也没有进来听经，真的顾名思义是宰客来的，是真的是宰客来的啊。对，就是过往啊，他们的想法就是这样啊。所以我这边是没有找宰客，我自己进出入门接引的。那来了进修入门进来了才让他跑里面的课程呢，所以呢我这边也改变了，我已经没有啊用这些传统华人的方式来招人，我反而招人是用到气功一些进修入门，我反而是用这两个来招人，所以同学已经情况不一样。同学留意你看啊，早已和印度佛教性格不一样，所以就这个缘故很多南传哦，他也会很感冒，觉得哇你们中国佛教哇，那种叮叮当当啊，啊，很潮啊，常常会听到他们南传这样讲，就是因为啊，我们那些叮叮当当法器啊、木鱼啊，全部都是和道教那边滨江过来、滨江过去的啊，包括你们所穿的海巾啊，那还有那些牌位哈，啊，原来应该是跟道教有关，是中国佛教的东西来的，可以理解吗？啊，所以就这个缘故呢，我们呢以这个基础进行改革啊，所以就这个缘故，因为我用不多这一些，我老菩萨来的不多，你们留意啊。凡是穿海青啊、法器啊、唱诵、拜忏、法会一保留哦，还有厨房保留，那很多老菩萨的，我通通关到完全部，就没有老菩萨，那来的就是你们这帮人，你可以了解吗？所以它的特质呢会影响的哦，所以呢，如果是你们呢、啊，你们的道场啊，你们原来那个地方，它还是很难吸引人的话，它缘故可能就是太多道场，它就造成变到哇分散到完，
就出现这样一个概况的了。无论如何啦，就怎么样好，你们来二地学到的特色，你们就带回去，你们到场贡献呢。像我们今天来的学生也是一样，他们那边各是办佛教大学，在这里的都是做要做学问研究，一个就是拜忏的，他中间没有的，那么他们就来我这边，我这边是中间的，我的课程全部是开给你们上的，那你们学了就可以去你们那边服务。因为超度法会是你们面对信徒，不是法师，法师来念完经就走人，真正写啊、排位啊、拿钱的啊、跟信徒聊啊、信徒问长问短，是你们在 handle 的。所以观音堂那班已经教会他们，他们在 handle， 现在昙华严这班师傅帮着他们了啊。所以呢，你们就是金刚有做超度吗？没有哈，没有，你们也没有七月好，阿赞巴萨好啊。如果是有的话，你尤其你们懂佛法的，你们应该要自动请你去写，因为你们呢就面对信徒，他们开始问的了，问业报果报的问题，这种你没有读佛学的话，有时你会达到心虚的。那你们来这边已经学那么久啊，应该没有问题了，你们都可以一日营开始当辅导员了啦，可以了解吗？所以呢，现在马来西亚的佛教概况要靠你们来发挥的。那线上的还有就是正勤哈。正勤请举一举手啊，正勤哈，正勤和雪师哈，应该是正勤哈，你还可以在你的佛教会那边给发挥功效，了解吗？正勤啊，那写牌位你主动去写，因为你们懂佛法，那你们可以给正确的概念这样哈。克强啊，克强你好样子好像不当写超度哦，你的模样哦，不大像嘛，对不对？四明跟以令应该没啊，温良没了，他们都是偏重大专学佛。大专学佛不会 touch 到这些东西的，这样子哈，克强就去找个牌位来去写一写了啊，顺带贡献一下你的佛法了啊，对呀、你们的依据在这里啊，可以大派用场哈，所以下次金刚借你们去啊，你们不要写错了，问他好了，不会写错，我们的重点是你有教育佛法的机会，因为民众就是靠这时候教育的。你要拉他来学佛很难，你就是这个时候给他一个正确的概念，然后过呢他七月来念念经，然后给他一句阿弥陀佛啊，他观音菩萨给他接下缘来，这个就是中国佛教戒引的特色。目前老菩萨还是要用这一套啊，知识分子应该是熏命引令，还有力晚啊、文良这些都是成佛之道，我转去禅修都是这样的 style 比较多的，都是这样的 style 比较多，有活动性质，年轻人呢、好，来同学，我们再继续看一看了 所以呢，我们是中国佛教特色，所以对象呢就是中国佛教，就是所以对象会接引到老菩萨这一类了。那南传佛教呢，他们不用这一套哈、他们呢因为英文为主，接引到都是受英文教育的人，然后呢他会偏重知识分子。同学留意，静坐班一般上知识分子会来到多，很奇怪的，我开的英文班也是会来到这些人比较多的这类型的人。这样子好来，接下来我们再看呢、这里有提到就是它的功能呢、那我们现在呢就没有哈，二地的我已经开另外一条路，我是用毕业典礼来结合我的信众，我就一年找你们一起见面了哈，平时就是礼拜天和大家吃饭，所以呢，我还是觉得礼拜天呢有吃饭呢比较有联系到。平时六天完了我就拜拜就送你们走人的，看到没有或者是拜五拜六立完功留下来喝茶才有结合，平时都没的，一完了我就送你们走，你们也忙着做有时候结合是需要了所以呢可能比较好结合还是拜五拜六和礼拜因为拜五拜六没有上班的关系晚上所以你们能的话多拜五来，那么能的话我看到人多我们留下来聊几句就可以结合到这样好了，过后你看呢、其实师父讲那么多，要借下面的这一句，看到吗？中国人啊，所理解和容受的中国佛教是真的。你找那种南传，但南传呢，很不能够谅解我们这种中国佛教的但是呢，佛教要在中国吃得开，和华人吃得开，一定要有这些性质有这些唱诵，有这些那么很悲哀的呢，你看呢、就是在那个年代时候僧侣里面在教理医学方面你只有卓越成就，必须特别介绍的人就没有。其实这句话前面是讲来是好听的，后面那个就是否定，就是说没有人才OK， 然后他又讲有一部分知识分子
追求佛法的正面理解，我看一下仙塔，如果是说我师公来那个年代哈，就是众魔法师大概那个年代哈，还有不缘长老那个年代，出家众是他们这几个比较长老，还有我师父还算年轻，那居士出名的哈，应该是那种彭继清啊，还有就是啊李炳南呢、啊，是他们哦，啊是他们那个年代啊，他们都影响到现在，他们虽然不在啊，对净土的著作。所以呢，那时候的居士哦，这些是有读到书的哈、哦，他们就进入大专，然后这批人就在台湾活跃。那我们这里呢，应该是陈法师还算那个时候还是算年轻，但是就陈法师进入大专里面去了，开大专的市场，还有苏芒嘎罗他们，所以这些就是佛情的那一批。所以你们看后面他就讲了，马来西亚看到吗？的华侨尚在盛行着中国佛教，那就是这些的呢啊，中国佛教啊，但是呢还不止呢。可能日本人不晓得，不知道我们这一边呢，其实我们有开到南传的，所以那苏芒嘎罗法师是他开始那种佛情的活动的，他们把教会的那种方式带来这一边，所以我们现在我们的青年团其实是蛮强的，周围都很会玩的啊，一点都不怕青少年学佛学到闷，所以呢，我觉得他这边呢，他会忽略掉，就是不知道我们有受到南传那边的影响，还有我们的 Sunday School 已经做结合了。所以目前同学，如果你去看沙拉佛教会，它的特点是很明显的、啊，就是青少年很强，儿童很强，还来很多儿童学佛的。过呢，大人那边是又开南传、北传、藏传，以南传、北传为主。那么呢，现在北传是师父带静坐班，然后那批都是知识分子。然后呢，过后啊，都是你们这样的年龄的。然后呢，接着下来就是他英文班也蛮强的，这样子。但是他们没有做整合，他们也培训不到人，因为他们只是个平台。那二地我们就来不到那么多人，但是我们这边过后有培训到人才，所以是目前我们这里的概况啊。但是师父在台湾念书的时候就发现这几个：第一，他特别高举台湾是对的。台湾你看他引用日本的大正章、续万字章，还有现在的西北大是台湾做的。同学，台湾这方面可以超，有些部分是超越日本。如果说佛学研究，其实全世界还是日本的模范，他够多人进去研究。日本人呢，他们 有很多的人呢、啊，因为日本人呢，你一去 LRT 十个人九个人在看书，他看书频率非常的高，所以读佛学的人也非常的多。哦、所以呢，但是台湾却可以啊，这些东西哦，可以啊，做出来是很厉害。台湾的佛学，台湾的出家众也多，然后现在呢，去日本留学回来也多。所以可以这样子讲哦，你们遇到现在师父这边哦，也是受台湾影响。我是在台湾读佛学回来，随便到我们在那边读回来，我们在学术研究也可以去到一些深入，也可以让你们呢哈、学东西有一些依据这样。那在修持部分呢，会偏重南传的部分，看到没有？就是这样子来了啊、所以呢，我们这边是借太虚大师下来的一个概况来的。日本呢？哈，日本的佛教呢，大概在千多年前是完全继承中国那边过来。它有分几个时期，第一个时期呢，它也是流行天台、禅、净和密，然后呢完全没有改变啊。但是过后开始有进行改变了。那么在他那一边呢，他们有非常学术的研究，然后呢，他们呢有大学，密教有密教大学，净土有净土的大学啊。但是它里面的僧制哈，有一些呢，他们出家众啊，哈。他们有结婚生小孩，但他真的自己是比丘，那个是另当别论。看我去不去得成日本呢？那我去得成的话，再开个日本佛教给你们。啊，对我去的话，我就要开课的去的咯，那个地方哦、就比较有含义了，或者简单介绍一天日本佛教，看到有什么专长，我们可以吸纳过来的。好，可以好，所以呢，目前我们应该马来西亚、新加坡还蛮类似，跟香港蛮类似啊，但是呢，香港啊。应该香港也跟我们蛮类似。目前这几个地方，因为南传呢、啊，把它翻成中文的普遍了，所以变到这些地方，南传、藏传，我们大家都普遍的，基本上可以这样子讲啊。然后呢，台湾佛光山进来了之后，让我们更有台湾化的特色，所以基本上目前我们的情况是吸纳这几个地方而来的。好来，接下来啊，就是这一个哈。当中国好，这个句子请同学抄一抄啊。
没有，我没有放进去啊、因为就是清朝我选其中一个这样的。太虚大师、弘一大师是同一个四个代表性，那我要它多元化嘛，所以变到不能够放那么多。不过后不怕了，你们都可以自己阅读了的，因为现在有基础。同学留意，这里关键，中国大陆佛，中国佛教在大陆衰退，过台湾活跃，所以就这个缘故，我们没有去中国留学，在台湾留学。那么呢，中国大陆地区衰退，我遇到一些大陆的人过来啊，看到我们开了那么多课程，他说哦，师傅，我们大陆不容易找到像二弟开那么多课程的，可能大陆那么大的 ，OK 好。所以呢，在大陆目前留下是他寺院很多，东藏都过千年的。当然嘛，我们读到哇，魏晋南北朝寺院那么的多，到唐朝都那么的多。但问题就是呢，他被宗教控制。OK 好，那建明呢就进来，刚从广州有回来。建明就请你稍微讲一讲了哈，你在广州看到的一些佛教的一些情况是如何的，跟同学稍微简单报告一下。你可以讲出来了。啊，同学，我最近在广州也是有去到，就不经意去到一间寺院哦，随便在进去里面拜拜一下的。不过也有看到有一个讲堂在那边讲课，也是讲成佛之道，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课程我也忘记了。八大门绝技。啊，那个在这边里面布置也是相当不错。假如是人满的话，摆个两百人应该是没有问题了。看来他也有复兴的迹象。OK， 好，谢谢。那建明啊，就是呢，你去到那几个照片呢、啊，过后就放在这个 group 里面呢，让同学留意。因为历史会在改编，所以呢，如果是说啊，这边讲中国佛教衰退哦，因为写这篇文章的时候也是那个年代，很有可能。现在我们重新去回哦，它又开始有复兴回，也很难说的啊啊，所以呢，历史的东西会有改变。那我们有同学刚好有去特别拍到这个照片啊，我们就有个概念了。因为写这个文章是1930多年的，那时候我们都都还没有出世，都不知道还在哪里呢，我们呢，对不对？啊、但是过了现在是2000多年，过了差不多70-80年呢啊，所以它应该会有改变这样的。好，这个呢就是太虚大师当时的年代的概况啊，所以当时的年代都是寄托在台湾呢、啊。那台湾呢是不过去时候英顺导师的佛学院，对不对？已经开始陆续创办，因为他们都过去那一边，所以那边的是兴盛的。然后过后呢，他下来的学士像我们的后官院长就在日本留学，把日本的专长全部学回来。所以现在台湾的中华佛研所、法鼓大学、佛光山，全部已经有一大班出家众是很有主干力的。那我们去那边学回来呢，我们就成为我们这里的自己的主干，我们从那边学回来了。所以呢，每个年代不同，所以呢，我们没有不是说一定要像玄奘跑去印度，我们是当时呢哪里出色就去那里学才可以大有所长。好，这样好。好了，同学，我们现在呢就去到另外一个人物，那就是水果老和尚广清法老法师。同学看一看啊，我们要提的就是这一个人物了。好，看看网上啊有没有，就是他原籍图片，同学看一下，这一位就是广清老和尚，他在的地方叫承天禅寺了，这是净土的其中一位大德来的。看一下，那他跟宣化上人有过在一起了。宣化上人在1980年是在大马非常红的听说他到哪里就追到哪里，以苦修建筑和神通建筑，经论也很强大啊。好 ，OK 好，那我看一看哈。记得持戒禅师我记起来了，我有到过，我去那边念过佛。如果是这次台湾之旅去的成，也可以考虑再重游吧。看看在哪，他原籍啊，同学有了，这个是虚老就是广清老上原籍的时候一些灵验的照片，同学看一下我先假设全部是真的了，就是没有 photoshop 的了，同学看一下他真的是能够这样产生这样子的瑞相
啊，同学看一下，看到吗？啊，天上会出现这样的光，而这些是所有人都看得到的。然后这个莲花图听说，据说也是，看到吗？啊，不懂，希望这个不是 Photoshop 了哈。他说空中出现，哇，如果空中出现这朵莲花，大家看得到，会带来很多信心给所有人呢。所以这边师傅呼吁一下，我们的同学也好啊，哈。啊、如果你将来突然你可以进入个很好的禅修状态，死的时候啊，哈，才留下一些迹象，不要活着时候留下，会很多问题的啊。如果你活着啊，你显到这种神通，人家就想你是真是神还是鬼啊，是真还是假，很多问题。只有在死之前显一下才少事，可以了解嘛，哈，像这些就很好了。那这些留下来哈、哦，给后面的人呢、啊、哈、哦，就会很有那个信心，同学看到吗呢？哇，看到吗呢？啊，这些照片都是蛮早期拍，应该是没有那个，应该是 Photoshop 到的，看到吗？96位现代高僧大德居士的舍利啊，这个是谁啊？哈，妙赞大和尚哈、啊。哎呀 ，OK 哈，希望那些人不要搞太多 Photoshop 哈、啊，我们不要影响信心啊。这位悟明长老呢，通常同学这个方式是坐岗的方式来的。坐岗，他坐在岗里哈。那他坐在岗里的话呢，过后他们会封岗起来，就是肉身舍利来的啊。这个是舍利子，这广清老和尚舍利子了，同学看到吗？呢，各式各样的舍利子。OK 哈，所以同学希望你们到时候呢可以留一些舍利子。不过呢，如果是做 KMO 的，也会有类似这样，不过 KMO 的不同。啊，吃一包多是，不过这个辨识得到，啊，荣欢跟慈心就辨识得到，不一样的啊 ，Kimo 跟真的舍利子是不一样的啊，啊，荣欢他们辨识得到啊，这些呢是属于戒定慧的精华了，同学看到吗？所以果见老僧那么出名呢，就是因为呢有留下哈、啊、那么多这些特别的典故哈、啊，所以下次如果台湾有去哈、啊，同学留意成天禅寺了哈、啊，这个地方哈、啊。去拜访他的舍利子，能的话坐在那边禅修，过后好好的发愿一下，好，这样是好事来的。好，来、啊、同学一起，就啊，有请正清读一读哈。是广庆啊，1892年至1986年，俗名黄文来。法名赵静，字广庆，以字行，福建泉州惠安省人，建人，台湾著名的佛教出家众，其信徒经常尊称为广庆法师、广庆禅师、广庆老和尚、广公上人、庆公上人。果子师、水果师，好，感谢。来，中年受戒啊、请就是克强读一读。中年受戒，在受戒时称上，各传记叙述不一，也有文献指出，广清回泉州后，乃从事劳役工作。是至42岁左右才受戒剃度，不过确定的是，他剃度之后，除了挂单苦行于福建各佛教庙以外，也隐居福建泉州青岩山山洞，以打禅坐定的生活方式长达7年。在此期间，他乃为于此时曾借助佛经而识字。他念经方式主要为经由南无阿弥陀佛的六字洪名佛教法门为其修行根据，因此在成名之后，他也未曾讲过一部经。此外，他受戒地方承天寺及后来多处挂单所在，都是用参就方法测见本有佛性为宗旨禅寺，因此被人在此阶段归类为禅宗法师。好，感谢。来，同学们画画重点。
就留意他的年代，同学留意1986年非常早期哈、啊，我们都还在哈、啊，跟我们同个年代，这些是他的名号。阿明是他师父叫的，嗯，信徒叫广庆，一个是内号呢，字号是广庆，字号是你们叫的，法名是他师父叫罢了的，还有师兄弟叫啊，因为他有段期间只吃水果罢了，不吃饭，嗯，因为他修行境界高，而且是猴子摘水果给他吃，啊，是啊。啊、我们同学留意他的事迹、哦啊、如果你有你刚好有这样子的条件、啊、你也可以、这样子学习、啊、对对、哦、嗯，是的。嗯，哎呦，画完了。来，同学们看一下哈、哦，研究一下广庆老和尚哈。哦，哎，黄啊，我也是大赌黄，太好了，可以沾一下他的光。我也是，我是江夏黄。OK 好，好来、同学这边有提到、哦、原来他自行复建泉州惠安，哎，我就是嘞，对对对，我也是复建泉州哦，我好像也是惠安，我是惠安是哪个？我忘记了啊，对对对，哎，这样跟我很有关系的这样哦 ，OK， 因为泉州有个寺庙啊，那个寺庙啊是我的祖先捐去就捐出来的。然后呢，我的祖先原来去查来有出过家的，在唐朝我有祖先是出家人来的。哦哦，惠安啊，我是惠安还是南安的、啊？很有可能跟我是同一个祖先的、啊。嗯，广庆老和尚很有可能的，我再去查查看啊。哦，一下忘记了，我对对看，对呀、啊，我不是惠安就南安，这个泉州我还心里想啊，有机会要回去这个泉州寺院嘛？哎，我跟建明有约到嘛，讲哎，机会回去看一下哦啊。啊哦、好像是惠安了哈，看看了哈，来，哎呀，哪里会了？那边呢？去到啊，叫他派钱给我好了。哎，他们大把钱了，他们。中年受戒同学看一下好了，啊，35岁广庆老和尚，35岁成天禅师受戒出家，我还早嘞，我25岁哦，哦，我找广庆老和尚10年了啊，但是这个不代表什么哈。主要是它有它的特色哈，但是在中国泉州承天寺哈，也是叫承天寺哈，在泉州那边哈。过后呢，我们看一下哈，他说在受戒过程，传记里面呢哈，叙述不一了哈，然后有些甚至讲他42岁左右哈才受戒剃度，啊，这个是42岁蛮迟下了的了，42岁哈，同学，你们过了55岁，男众不能够出家，女众是65岁，啊，主要缘故是因为呢，我们避免就是啊，变成老人院。嗯，对对对，因为你出家一定要盛年呐、啊，你可以贡献嘛，对不对？如果大家都当阿佛就是老人院这样子了，出家变老人院那就不对了的了，啊，因为养老院就不对啊，对。但是如果你出了家，然后你在这边老啊，人家来照顾你是应当，因为你已经贡献良久了，所以你们这批人呢、啊，还是
乖乖的存够退休金哦，然后呢再来修行比较刚。嗯，对对对，短期出家可以试试了。好，同学你看啊，剃度之后啊，除了挂单苦行与复咒，各佛教寺院看到没有？同学他有修苦行，你知道吗？啊，不过他这个苦行不是修这种苦行那同学啊，他应该是日中一食。还有为什么叫水果老和尚？他没有吃饭，只吃水果，应该不是平常人。通常我们吃水果和蔬菜太过寒凉了啊，不过他也是有吃啊，所以呢他可以办得到哈。所有的苦行就是还有他不倒单，同学你们留意看看，他驼背的，嗯，原因是可能是长期不倒单的关系哈。同学看一下，嗯啊，他偷偷苦行有几条啊是很明显的、啊，是不是好像有驼背？啊、这个不是很明显的、啊，这个年老别有点驼背了，看到吗？啊，他好像是不倒单，就是说不躺下来睡觉，因为曾经发生一件事情，因为呢寺庙打板的。我们在丛林里面呢，早上要叩叩叩起板就全部起床。有一次他睡迟了，他睡迟之后他可能很惭愧哦，他就发愿不倒单，所以呢自此之后他就没有躺下来睡觉了。这样子，所以呢我们叫不倒单是其中一条苦恨，然后呢他一定有日中一食咯，因为他都如果只是水果罢了，然后过后呢他也可能长期在禅定里面。那可能在衣服的部分他也没有几件，那这些全部综合起来算是苦行者的东西都是非常的简单纯。好，来过后我们再看一下。好，然后这里有提到呢，在哪同学他在打坐入定方式长达七年呢、啊、看看同学、哦、同学如果你啊退休金存够哦，哎，你打一个禅意啊，禅气，哎，真的可以一天里面五个小时，不会觉得难过。你有时间可以慢慢啊，从禅意到禅三、禅气，然后呢到一个礼拜，然后呢到一个月，一个月能的话就三个月。所以呢，同学通常一般上啊，你一天里面呢、啊，你五个小时都在定，你不难的话，你要七年就不难了，只是怕有没有人拿饭给你吃罢了。我看你们也可以的。你们就在家里面呢、啊、禅修啊，手机这些统统不要联系，全部的应酬不要，饿的话呢就加个摩托去啊，加个车去吃个炸饭，吃完饭赶快回来，应该是办得到的。你们在你们的家可能吗、啊、你们觉得在你们的 apartment 还是家，如果是要可能吗、啊、朋友比较难对不对，还是很多应酬对不对、啊、所以呢你朋友的关系是不难，所以你们还是要出国，去泰国还是缅甸还是台湾的禅修道场才行。所以同学我的意思是告诉你，就是如果有一天你去打一个佛意，或者是比如说在二地就知道嘛，二地八个小时，哎，你觉得不难过啊，还蛮好过的，要五个小时在定里面你都不难、啊、这样的话同学你要考虑出国了，去那种一个月，然后呢他可以护持你了，你付一些钱给他、啊、这样子啊，这样的话呢当你有这样子长达七年这样子的那个功夫时候啊，那么你要走的时候应该问题不大的。然后呢当你到了这个阶段哦，你们那些唱歌啊那些跳舞通通给你听了哦，因为你已经可以一天八个钟的在哦，至少有五个小时都在盯，平时也在洗浴清安，应该都不大需要唱歌跳舞，也完全就是等待把定修道，等待死亡课到来，或者是提早走，如果你念佛就看有没有讯息给你让你提早离开。我们是希望我们可以在走的前三年到五年哦，可以进入这个状态，可以慢慢培训出来了。哦，哎，你们要 planning 咯，你们都六十几、六张月的早了咯哈。克强还蛮年轻，看来的克强哈。我们这边最上年龄是你们两位，所以你们两位应该要 plan 到就是，就是要做点 planning， 不做的话是本来跟人干了哈啊，所以呢，你们一定要有个 planning 哈，这样子哈。同学，你看呐、啊，他念经，他以念经方式主要是念南无阿弥陀佛，就这六个字吧，没有停的啊。同学，你们可以上网去找广清老和尚专就是他的故事啊，耳朵听的，他的卡带曾经流行过啊，他的题目叫《水果老和尚广清法师》哦啊，听一听这样啊。啊，同学，你干嘛？一部经都没有讲过，因为传说他不认识字的，他不认识字的，所以他就是通过只是念佛号，一句佛号，他就可以定得下来。应该是禅相也是很厉害的人来的
然后也然后呢听说他在天里面分了一个区，很厉害的，他神通也是给人看到的啊，有时候啊，因为呢他本身他的念佛法门呢是参究方法，直接找唯心念佛的，所以人家当他是禅宗，他不是他方净土，他是唯心净土，广清老和尚，净土在心中的。好，来同学，接下来我们看看译文啊，请一拎读一读。关于广清的佛教神通与传说相当多，例如传说他1947年到1964年与台多次入定，并与修行期间仅以山林野生水果果腹，未尝食其他种类食物，因此台湾民间有果子师的台湾语尊称。而腹虎师一名之由来，乃因曾在山洞中坐禅念佛，终因米粮食尽，改以野果充饥，山中时有猴出没，然时日已久，倒也相安，于是有虎归依，猴献果之其事。早年在大陆曾一入定约4个月之久，被上山砍柴的樵夫误以为他往生去了，樵夫到广老的寺庙里通报，住持和尚就带了弟子并请人准备柴火，准备将他火化，但这事如马不得，住持师为圣总记，写信请当代高僧弘一大师来鉴定生死。当时弘一大师在福建永春弘法，知道消息以后马上表示不可以轻举妄动。弘一大师到了以后，在广老的附近观察一番，赞叹道，此种定境古来大德亦属少有，然后在广老的面前轻轻的弹指三下。过了不久，广老就出定而与大众见面。弘一大师见广老出定，就马上告罪，并引众下山，解除了一场灾劫，使广老得以不在当时付之一炬。好了，同学，这两段呢是会要同学你试试画画重点看好啊，你认为重要的让同学自己试试画一画啊。然后过后呢，就是这个 Wikipedia 有的啊，这些关键呢你敲过去看一看啊，要开始训练同学可以有自己阅读的习惯啊。同学试试看啊，这两段啊，让同学来试验啊。
好，来，同学，我们看一看，就是这个译文的事情。首先这里提到呢，就是呢和他相关的神通传说相当的多，然后多次入定，然后在修行期间呢只是水果果腹了，没有吃其他的东西。另外呢这边有提到啊，所以为什么叫他叫果子师，然后呢叫做腹虎师呢，原因就是因为三顿他念佛的时候米粮吃完，改吃水果，然后呢有老虎和猴子触摸，也相安无事，而且老虎跟猴子呢会献果给他，所以，好，我们有同学分享，你说孔雀疗伤的，这个我倒没有听说过。好，不过呢，就是主要就是呢，这边是告诉我们，当他去山中修行的时候，有这样子的特色，应该这些没办法模仿吧，哈，嘉斯宾，你应该不会跑去森林去模仿吧，哈，应该是模仿不到了，哈，应该是功夫要到，哈，他水到渠成呢，才可以说是可以这样子。对，或你看啊，早年在大陆啊，月入定月四个月，同学啊，有没有画起来？入定四个月，这是一个特色来的。他入定四个月啊，砍柴的人以为他走，要把他火化。同学，如果有一天呢、啊，你真的可以入定良久，你在家里哦，记得通知你的家人哦，那不会他是不是把你烧掉？你跟你讲啊，真的是，好、啊，趁机报复哦，哎呦，把这个脚烧掉他哦。不，当然你是有迹象的啦，好，一定是来二地打坐啊，还是自己做？哎，不就先一种入了定之后很久才出来。不过这种入定有几个情况哈，有时候只是有禅香，有些人会跑去斗帅天啊，跑去哪里哦？有些有了，他跑去一个地方，可能看到佛菩萨聊几句，一回来哦就可能一天了的，有这个倾向。所以呢，同学，当你啊，第一，如果你是一个有禅香出现的人。第二呢，你发现你进入禅香可以完全进到里面去，很深入的，你就要留意了，要通知你家人，给他了解什么叫打坐禅修哈，不要等他把你烧掉就惨了。然后呢，这个被火烧掉的情况是有的，因为广钦老僧本人呢、啊，他就是去过一个地方闹鬼，那个地方就是常常有把神明说，给回我身体，给回我身体，就是闹过一个这样的鬼。后来孔雀老僧讲，他去试试住住看，他一去住，过了，哎，他一看，他讲，哎呀，这个他对他说啊，他讲你是修行人，你本身已经开悟了，你去放不下你的这个身体，然后呢就跟他讲说，你已经修行修得很好了的，这个家伙，这个修行也是我，他就是身体啊被烧掉了，就是他弟子蒙蒙查查把他烧掉，烧掉了之后他灵魂出了窍。他出窍过后灵魂回来哦，他回来就找不到自己哦，就变成鬼怪哦。啊，其实他不是鬼怪了，这个人好像不是广钦老僧，是宣化上人那边我看到的这个一个典故。然后呢，他们还好，当时有人很聪明，就找弘一大师来帮忙啊，就是这位弘一大师同学，这位，啊，这个他的事故呢。应该大家们熟悉了哈，他主要是研究特别研究戒律，因为当时佛教我们出家中的戒律比较差，他专门研究，他写了做了很多笔记哈。我们现在啊读戒律都有读他整理出来的资料了哈。好，找到他，那么他来了之后呢，他叫他们不要轻举妄动，不过他也觉得哇这个是少有的，然后他在光老前面呢弹指三次，过他就出定。啊，是了，摊子见报了哈。所以呢，
不过同学是这样，我们还是要知道，因为佛教会有时会出现一些人才的，我们不知道过去世啊，他有修行哦，他跑来，有这样子的人的，像我记得有一次啊，我去佛教会，很好笑啊，他们儿童班呢、啊，有个小孩子啊，才六年级哦，他常常会问他的老师，他会找部《法华经》来看，他会找《华严经》来看，过后他问他佛学老师。老师这个叫什么，他老师他们说哦，我不得够了，我不会有，因为他才六年级，他会看这些东西的哦。啊，后来他去参加放文上，他看到鬼哦，就吓到了这样子的。所以呢，这种情况啊，这些小孩子啊，他有时会出现在你身边。那么你们哎，读过这些大概知道啊，这个可能过去是有修，你就好好改他一下哦。会的会的，通常在佛教会里面会出现这样子的小孩子的，有一些会出现的哦。所以呢，所以不是说这小孩子都要玩的，这种呢，他过去是有修的大的投胎过来、哦、他就不是要玩了的，他小小啊，就会找佛经来看啊，小小会读成佛之道啊，所以他老师很怕他啊，他问的问题他们答不到，通常才六年级罢了啊，对不对？这种可是儿童佛法班嘛，哦，可他已经跑去读《法华经》《华严经》啊，所以呢，过后呢，他弹指之后啊。广老初定跟大家见面，然后弘一大师见广老初定就马上告追，然后呢引众下山呢啊，这样子的话呢，这没有把他烧掉，看到没有？啊，这个是他的传奇人一生里面记载的了啊，应该是蛮少有下哈、哦、出现这样的。好，然后呢，再看一下哈、哦，然后呢就提到他的问答录哈、哦，好。我想这些我还想稍微提一提、哦、好，关于这个定睛火化的东西呢，啊，在藏传呢，哈、哦，它就有一个呢是跟红光化身有关，是另外一种神迹来的哈、哦。啊，师父会把这个 YouTube send 过去给同学哈、哦，我们大家互相看一看啊，红光化身哈。红光化身这个 ，OK， 它里面有一个讲到那个阿丘法王哈、哦，那个我刚好我去有遇到他。应该是这个是哪？这个来的。OK。大学四号，郑勤。柯强看完了吗？柯强。OK， 我们就可以看到呢，就是 OK 啊，开枪 raise his hand。好，来同学啊，刚刚的那一些呢，除了是讲话方式夸张哈，但是内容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了哈。所以呢，这个呢，其实同学我们看这个啊，不是看爽，师父是期许哈，我们的同学哈，你们有这么的一天，好啊，好好的修行，希望这一天呢可以这样子到来了哈，看看是我们那个师兄那个同学哈。可以出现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哦、好、那他红光化身的同时、基本上红光 化身会出现、哦、和他们修习气功有关系、啊、那么呢他们一般上、啊是有练气的，就是喇嘛那边 OK 好，然后呢就是广钦老和尚没有练气功，纯粹只是念佛罢了，所以他出现的感应是看到莲花，那么他气功，他有一些叫大圆满的方式，让他死的时候可以变异到那个红光出来啊离开。那他们认为他们已经有，就是已经跟宇宙哈、哦、同样生灭哈、哦。啊，无论如何了哈、哦，即使是没有四圣谛八正道来去说明他禅修方式，能够出现这样子的奇异，都是很厉害的啊。六祖慧能主要是禅化头，都还是可以哈、哦。所以同学，不管你来用哪个方法，只要那个方法呢。你过去有修行的话、啊、都可以产生这种这样子的神迹了、啊、好，接下来呢有一段、啊啊、这个就是广钦老和尚问答录，请思敏读一读、啊、
在广清老和尚的问答录里有这么一段有耐人寻味的谈话，有一个弟子问广清老和尚说，师父听说您有神通，没有的话为什么您会先知道好多东西，到底您是否有神通？广清老和尚答，我有夹就有通，我有吃就有通，指大小便通。中华民国75年1986年2月13日以95岁高龄圆寂于一手创办的高雄庙通寺。圆寂以后，圆寂以前行不用十丈，不用人搀扶，身体轻健，动作敏捷，不捣蛋。广清最广为人知的宣扬佛教方式，除了身居僻野不捣蛋、不平躺睡觉、头陀行的苦行方法之外，最多的所谓开示方式，即常劝告在家众要实行素食主义。他最常告诫来访请示者的佛教法语即为：念佛不要吃肉。一、不必苦读经文；二、专念南无阿弥陀佛；三、素食。这简单的汉传佛教法门，至今仍深深影响台湾绝大部分的佛教信众。至今仍有许多人认为，广清之最大成就在于借此让台湾佛教界重新认同汉传佛教文化，其中影响最深的不仅禅宗，也包含净土宗等。好，感谢。对。好，来，同学们看一看了。好，这边呢，就是同学这一段呢，人家问他有没有神通呢？通常我们呢都不会直接说我有，通常神通是不能够认自己有的，因为认有的话呢，会非常的麻烦，但是一天到晚呢都来问三问长问短，那么呢你有讲没有，又变成打妄语，所以最好的方式不直接回答了。所以呢，多数就是答这种这样的东西，我五脚就不通这样子的东西哦。所以一般上同学也是一样，如果有一天你修行可以修得很好，出现这些特殊能力都好，那一般上其实最好就是，你要帮人秘密的用就好了，免得惹太多麻烦。因为呢，你会引来很多那些好奇心很重的人，这些人问完之后，可能也未必会去修行。好，可以了解吗？所以就这个缘故呢，如果是用神通来弘扬佛法，和我师父现在这样半课程弘扬佛法，释迦牟尼佛会支持现在我们用这样的方式。他没有神意，没有神乖，我也会来到一大堆信众，但问题就是我们很扎实，培养到人才，然后由人去传人，传达正确的观念和形式，可以了解吗？因为他们认为这个方式是最有效，也是最少过患的。
以往呢有一个人物叫做冯冯居士的啊，冯冯居士是这一位哈，他是1980多年非常出名，在加拿大哈。是这位哈。那么呢，他传说呢就是，我记下来的哈，弄错了 ，OK 好，是这边的其中一位了哈，嗯。啊，这一位了哈，主要是这位烘焙的，没有，不是这个，我要指的是这一位了哈。那这位呢，他当时在加拿大哈，他也是开了天眼，他开了天眼。那么他开了天眼之后呢，他做过几件事情，第一呢，就是他有帮慈济募款，那他方式就是呢，他帮你天眼服务，天眼服务帮你看看一次。够呢，你要捐100块美金给慈济，这样子啊，所以呢，就是出名的，当时就出名的天眼服了，啊，但是他发现那些人呢，原来也不是问一个问题，而是一个问题里面有很多问题，啊，后来呢，他也是发现，就是原来有这种神通呢，不要太过张扬，什么缘故呢？比如说在加拿大呢，有一个小孩子哈，被谋杀，那被谋杀呢就埋在一个公园，那么他看了新闻之后，他马上就浮现那个影像。那他就打电话报警，啊，那么警察收到之后，确认真的找到这个尸体之后，他就麻烦了，警察去找他，他们问你是不是谋杀人？不然的话你怎么会知道？你怎么来回答？好，哦，啊，不是那些警察给你可以跟他讲说，哦，我有神通，我看得到，鬼相信你啊，啊，所以啊，从此之后他惹了这个麻烦事之后，他就知道，哦，原来有这个能力，都不去随便查这些事情。因为呢，每一个人有他的因果关系，那小孩被杀和他有因果关系，那小孩子呢可不可以被找到也有他因果的，啊，我们外人过度的介入未必是好事。好，所以同学如果呢你有这种特殊能力的话，啊，一般上越低调越好，哦，否则你愿意是承受这种麻烦，哦，你才把它张扬出来呢。 OK， 好，好，这个呢就是和这个有关系的，哦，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看，哦，好，接着下来呢，这边有提到就是他95岁呢就高龄就圆寂了了。那95岁都好，不用助葬，不用人扶，身体可以轻健，动作可以敏捷了，啊，这样子的话呢，就完成了就是广清老和尚了，哦，然后这边有提到就是不倒单哈，广清老和尚呢最广为人知的宣教方式就是在僻野不倒单，不倒单同学就是。不平躺睡觉吧，过后呢，他主要是教别人念佛跟不吃肉，不吃肉，师父方法很简单。同学坦白讲了哈，如果你是念一句阿弥陀佛，然后呢，耳朵听很清楚，过后呢，你可以完全就入到定，然后可以入定一天、两天、三天。其实你真的不需要读那么多佛书的。但问题就是呢，我们可能不到5分钟已经 boring 了，一句佛号很省了。要开始要做别的事情，啊，但大部分人呢都是出现这个情况居多，就是没有办法一个法门，哦，就是这样子安住，因为我们的心定力没有，一退掉啊就开始闷的，我们要找娱乐，要找东西，哦，啊，所以就这个缘故呢，前世有修行的人他借过来，哦，他会慢慢让他定力可以延长，他们不会觉得寂寞的，啊，所以呢，当我们试过不行的话也不能勉强，免得会造成精神错乱，哦，所以啊，我们这一辈子哈，借回前世的修行，修到哪里就到哪里，哈，不要太勉强。但是当你出现这种迹象的时候，你真的是一句佛号就可以定下来一天、两天、三天，就表示你很有可能在今生可以有大成就，这个是定已经成就了的。当然呢，我们这边学阿毗达摩会鼓励你用阿毗达摩进行观禅，哈，啊，因为呢，就是这样子讲哈，啊，这些。状况等等之类，哦，我们也不晓得他的开悟状况如何，其实我们没有办法评论，但是绝对这些都不是普通人来的，哦，啊，那我们还是希望同学可以呢证悟得到涅槃的话，啊，是更理想这样了。好，那么呢这一个呢广清老和尚，的这一个呢大体上呢是到